香港政研会、保卫香港运动等多个团体晏昼发起撑警游行，先在中环遮打花园集会。律政司失职，暴徒罪得刑，支持香港警察。再游行到湾仔警察总部，以掌声支持香港警察。向警方递交过千个支持警员的市民签名。有人假扮法官，不满法庭对涉案七名警员判刑过重，觉得是不公平啊！你家大律师都系咁话啦，普通人五个礼拜差人两年，一啲都唔公平。喂，搞占中嗰啲一啲事都冇，喂，搞破坏嗰啲一啲事都冇。发起团体重申，并唔系向司法机构施压，只系想反映判刑唔公平。個證人本身的誠信是有問題，因為他本身都是這件事他是被判了刑的，他也是一個很有明顯有仇警的傾向的。我們很擔心未來的日子警方是不敢執法。遊行人士最終抵達政府總部。